是小茶，我们今天不是要玩游戏，我们是要教你们怎么下载 Gta 就是手机版的侠盗猎车手，这边就是 Gta。下期我会把影片 po 在那个 YouTube 那边，让你们看到 Gta 怎样玩之类的。还有你可以先去玩到这边，Gta 单了游戏中心，不是这个，我录影用的，单了游戏中心，和这边点这个单了游戏中心单了玩，点安装安卓版，然后你点好之后，它就开始帮你下载。它下载好之后，它就给安装好，它就在这边，还得把这边拉过来，还得点它，它就像这样。它一开始的画面是这样的，你点改修破解改修，它这边就有 Gta 侠盗猎车手圣安什么什么的，因为太多字，所以它就给你用点。后来这个我已经下载好了，所以这边不是下载，这边是启动，因为我已经下载好了。这边还有很多种不同的游戏，破解版的一起就是会那里很多东西之类的，像我的那叫什么的 Gta 啦，它也是破解版，所以它子弹还是无限的，所以它就而且钱也超多，这叫做改修破解。那我们的影片就告一段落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